所以我想要得到世间的快乐，念一下：持戒得升天，永离三途苦。啊，所以我们要坚持戒律，但是持戒一定要有这种惭愧心跟恐怖心，要以忏悔做资粮，啊，然后呢来持戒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，从业风水26年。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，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情感不顺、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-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-35。啊，不是你的时间，不是你的体力啊，世间的要弥补啊，佛法也都付出，所以我想犯错反而是我们的动力。我们知道怎么去啊，去精进。所以我想要得到世间的福报，守戒律，刚刚讲不会堕落三恶道，持戒得升天会有福报。布施呢，哎，有大富贵。那布施你可以做各种的布施啊。所以你今天声音很好，你可以帮人家录音呐、啊，啊，今天你开车很好，哇、哦，有大法师上次来我开车接送，再来人家助念老人院。台湾有几个我很赞叹，他们一礼拜六礼拜天就是老农民去那边载他们，因为他们老农民生病都要去医院啊，坐公车啊很累啊，也没人照顾他，那他们就休息就去载老农民去医院看病。啊，这个也是很大的服务吧，啊，所以你要得到世间的幸福快乐，虽然不是就近，那至少做人快乐、升天快乐，那你要孝顺父母啊，尊敬师长啊，还有爱护这些可怜的，啊，不要去欺负他们，多做义工，在佛法里面守戒律、常布施、养。